管是练背肌、胸肌，或是加强下半身的力量，台湾吹起健身热。大小规模的健身房林立，业绩抢得凶，要在竞争中突围。现在流行异业合作，我们有很多很多的异业结盟，比如说跟银行的、跟超市的。靠着跟超市、银行异业合作，就是要在健身房的血战中杀出重围。欧美国家他们运动的人口的比例的话，他们是落在15%到16%，那在台湾目前其实还是不到4%。另一间连锁健身房也出绝招，看准电信业的用户多，推出只要绑约就能免费健身的噱头。远传跟健身工厂，我们一同去发想，然后推动这个健康专案，台湾运动健康的一个调查。他调查13岁以上的人口里面有85.3%的人是有平常有在做运动的。我真的觉得是很划算嘛。然后再往上，对。重金请来健身界女神 Akimi 代言，这家连锁健身房是唯一上柜的健身房，营运数字会说话。去年 EPS 6.01元创下新高，而股价也从75元飙到152.5元，上涨一倍。为了在竞争激烈的健身业强势战，健身房花招百出。三立新闻谢君仲、方玉祥台北报道。